你装龙虾了吗？再不装啊，龙虾可能就要过期了。如果你还没装，恭喜你躲过一个天价陷阱。OpenClaw 让 AI 从聊天进化到动手工作，这种压迫感啊，让你害怕被时代抛弃。但它活不长，因为它有3大致命伤，把它变成昂贵的盲盒了。第一伤，裸奔，最高权限交给开源程序。Meta 安全总监都中招，龙虾无视停止，狂删200多封邮件。第二伤，刺客账单，狂烧 token， 重度使用者1个月花费高达7000到3万元，普通人别碰。第三伤，门槛地狱，租伺服器配模型，它根本是半成品。别着急啊，各大厂正在收编 agent 的能力。未来的终局不是让你装一只龙虾，而是你的系统本身就是龙虾。保持清醒，等安全了再上车。真正的竞争是学会当虾主，指挥整个虾群为你工作。记得订阅和开启小铃铛，观看我们最新内容。